各位同学大家好，这是一题关于平行线截比例线段的应用作图题。我们要在线段 AB 上面找一点 C， 使得 AC 比上 CB 是1:2。我们来看怎么做。首先过 A 点，做射线 AL， 再来以 A 点为圆心，适当长为半径画弧，交 L 与 D 点。接下来以 D 点为圆心，相同的半径画弧，交 L 与 E 点。再以 E 点为圆心，相同的半径画弧，交 L 与 F 点。接下来我们连接 BF， 最后过 D 点，做 BF 的平行线，交线段 AB 与 C 点。C 点就是我们要求的点。先来解释为什么 AC 比上 CB 会是1:2呢？我们知道这两条红色的虚线呢相互平行，平行线截比例线段，所以 AD 比上 DF 因为是1:2，所以 AC 比上 CB 也是1:2。